你先喝这个啦，至少它是热的。哦。陈心儿，你真的发烧了、欸？啊！走，我带你看医生。哎、欸，不用啦，看医生很贵、欸，家里还有感冒药。挂号费你要省啊。我就先吃，不行再去看吧。感冒药放哪了？在那边那个柜子里面。2001年6月12日，沈信仁，这药吃下去你会很嗨哦。哎，你要干嘛？我听说把感冒传染给别人，马上就会好了。不用了吧？我听说笨蛋好像不容易被传染感冒。我怎么听说只有笨蛋才会感冒啊？是吗？嗯。那如果一个感冒的笨蛋，他把感冒传给了另一个笨蛋，那原本的那个笨蛋他还会是笨蛋吗？如果一个感冒的笨蛋把感冒传染给另外一个笨蛋，那原本那个笨蛋当然还是笨蛋啊。你这样说，不就大家都是笨蛋了吗？你也是笨蛋，我也是笨蛋，哎。对哦。笨蛋。好了，你先喝汤了，我去帮你买感冒药，等一下回来。小心啊，笨蛋！你怎么知道我住在这里？你妈想知道什么？还怕查不到吗？走。跟妈去吃饭。等一下啦，沈宪感冒了，我要去帮他买药。你妈都亲自来找你了，你还不陪我？吃完饭再说，不过就是小感冒嘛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走。可是他……好，你非要去买药是不是？你去，你去，我在上面等你，顺便啊帮你照顾沈庆仁。好啦，我陪你嘛。哦，我的乐乐，我真的好开心哦！史经理终于有一天可以跟你一起共进爱的晚餐了，我太开心了！你干嘛啦？这样很丢脸呢！好了好了，那待会你要吃什么？你尽量点哦，不要客气，我 OK 的。你为什么要这样看着我？你人虽然讨厌，但是还蛮大方的。这是你第一次称赞我。哎，不过今天真的是你生日吗？是啊，今天就是我生日，就是今天。不好意思哦，我
我连这个都要怀疑你。不要紧的，那我们应该就先喝一杯吧。祝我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郑凯儿，他来这边干嘛？真的很碎，但我还遇到他。哎，乐乐，没有关系啦，我们不要因为一些无关紧要的人影响我们美好的夜晚。再喝一杯吧。Happy birthday to me。秦子琪这家伙连千年灵芝精都吞得下去，我们家这臭小子不愧是五男的侄，牛郎的料。是秦子琪又在骗杏仁，最讨厌这种伪君子了，下流，呸！今天我请两位来吃饭，是因为我觉得你们两位都是非常优秀的人才，所以我想要高薪的挖角两位。是这样的，我打算收购高丽百货，然后呢，把它打造成全台湾第一间锁定金字塔顶端课程的顶级百货公司。不知道你们两位有什么想法？我觉得这想法很棒，很有独特性，针对高消费客户层，每年的收益相当可观。紧张，紧张，紧张，刺激，刺激，刺激。布伦的三角恋已经别空了，虽然说金公主已经有嫁给沈杏仁，要不说丫鬟郑凯儿也是直直跟猫到冻不住，现在又雄雄杀出一位母大姐，到底金公主心里是在想什么弯哥呢？想你去死！子琪真的是一个超级大瞎咖哎！你生病感冒，他放你一个人在家喝杯汤，自己跑去跟贵妇还有郑凯儿吃大餐。你管管这个花货好不好？就是因为你太放任他，所以才会被他耍得团团转。杏仁，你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难道你都不生气的？他有打过电话回来，跟我说他突然有事。我想等他回来，听听看他怎么跟我讲。好，那等下他回来你都不要说话，我看他怎么解释。我跟你讲，你睡觉前先吃这个，然后明天早上你起来的时候。秦子琪，等你买药回来，杏仁都要挂了啦。我吃过了，乐乐已经帮我买了。